近日，沃尔沃推出了第二代超级卡车，作为美国能源部超级卡车2期计划的结果，车辆采用全新的设计，前脸较为尖锐，缩小了前格栅尺寸，引擎盖造型流畅，前风挡、车身融合更紧密。在其基础上，沃尔沃与米其林合作，推出19.5英寸低滚阻轮胎，进而降低轮拱高度，带来低风阻的光滑表面。沃尔沃2代超级卡车配备了全包侧裙，同时延长了驾驶室后导流罩，使挂车和牵引车的连接更紧密。车身结构大量采用轻量化铝材，同时匹配轻量化挂车，主挂整备质量仅为12.2吨。动力系统方面，沃尔沃2代超级卡车配11升柴油机，组合48伏轻混，取消了传统起动机和发电机，并换装紧凑的电动散热系统，使发动机尽可能工作在最佳区间。在实际测试中，沃尔沃2代超级卡车的运输效率提升了134%，折算油耗仅为100公里15升。